内底所有妹妹哥哥只有我上清楚。关键我刚才是想要赶紧把代志解决，我无想要去影响着工程的进度。奶奶，你会当老实甲我讲吗？小周，我要欺骗我，你欺骗我，我是多受气尔嘞。对，我知影，所以是我的不对，我甲你回实的好不好？实的啦。今麦都不是实的，不是的问题啊，老婆。之前你不是讲过，阿妈婆之间就是互相信任，袂当有任何隐瞒，啊，今麦煞安尼做。对，是的。不要再想起了，好不好？不是啦，你今晚是无咧插工地的代志啊？是安怎？蔡大贵一通电话，你就随走去啊？你欠伊是无？我无欠伊，啊，这就是娶家的事业嘛，我们哪可能当然不管？所以对你来讲，你的心内乌头厝的上重要。我拜托，莫跟他无理取闹，好不好？问题是我大家讲着我的乌头厝，就安尼起神经啊！国家安怎讲？我就是娶家的查囝，你无可能要求跟我莫去搞我乌头厝的代志啊？哪咧？我唔敢。做你心内根本就无这个家嘛！你哪会讲袂顺车啊？你莫着急啦，我嘛唔是讲怀疑你啥，啊我嘛知影讲头家吼拢会请女秘书，啊不过亲像你啦，这么少年，搁这么水，啊伫个查甫人的身躯边，有倒一个做某的会放心？是小月就甲你讲啥，我会当去家解释。小月无讲啥，你莫紧张。爸，感觉你连我拢唔相信。虽然我身躯边有这领碎秘书，不过我是无可能安怎。因为我的心哦，只爱小月一个人尔，我是无可能做出对不起伊的代志，你知无啦？我唔是唔相信你啊，啊，不过你爱知影，你是有娶某的人呢，总是爱撇嫌，敢唔是？我安怎是要撇什么嫌啊？啊，哥再讲伊的工课练得真好，而且嘛甲我斗相共真侪代志，敢讲我特别因为安尼哦，甲赶出你公司哦？林小姐，你一个查囡仔人哦，清清白白，应该嘛无希望讲会去有人伫个背后讲囡仔话对无？今日哦，阮全家已经对你的印象无好啊。你若是搁留伫个公司，安尼一定会造成大家的困扰，所以我希望你会当主动辞职。你是阮姐呢？哪有可能目睭金看你哄骗啊？哎呦，因两个人哪会伫个路边 QQ 聊聊啊？敢讲伊又搁？又搁安怎？哦，无啦，无安怎啦？哎呦，啊你讲话唔着直接讲，哪会讲一半吐一半？想要害我这个老大人得心脏病哦？哦，阿姆阿姆，你莫遐尼激动啦，我讲就是啊，就是有一届总经理甲小叶姐伫办公室冤家，啊，我拄啊好送咖啡入去，就无细里听着，听讲蔡大富敢若介意过小叶姐啦，那会当安尼啦，就算因两个人无血缘关系，啊嘛是假的啊，那小弟咧介意家己阿姊哈、啊。